大家好，我又来了。这里是南京，带你看一看。这里好多船，我们都是上水。我们过桥的时候呢，不能追越，要排队走。看一下啊，这是航标，来，你看看，这是航标，长江的航标。你看，我们都是在排队走哈，我就脱档了，因为前面船都走不动，桥下过桥区不能追越。我现在呢双拖排哈，不能再往前走了，咱都排队走。带你看看，这个大桥过来了。大桥上跑车，桥下跑船，看没有？看后边船也很多，都不能追越。由那边来一个船王，长江船王，3万吨，像大海人一样的。你看到它又宽又大的。你看我们都是小船，我中间一个是船王了，货船啊，长江货船船王，3万吨，每天记录长江的大船小船，带大家看风景。给你看一下，看看我家的驾驶台，看没有？脱档了。这是前边哈。今天先给大家聊到这里，明天再见哟，拜拜。